无敌太子办选秀，我被抓去充数，他放话谢桑宁姑绝对第一个撂下的牌子。我暗喜正合我意，二殿下许诺我落榜，他便求皇上赐婚。选秀当天，我刻意躲在队伍最末，萧景冷着一张脸审视前头几名千金。太柴、太肥，霸门先出右腿。到我了，镇国大将之女谢桑宁，年18。我身披红配绿，脸蛋红过头屁股，发髻顶着2朵大红花，扬起脸的刹那，萧景拼命压制住嘴角。天哪，这是哪路仙女将士？我尚未来得及回神，册封太子妃。我见鬼，似乎被套路了。我转身刚想用，2名老奴动作麻利，死死擒住我。道贺谢千金，恭贺谢千金。谢小姐果真是鸿福冲天。不服气送你，要不要啊？小姐，不是讲首个就撂我牌子吗？萧景高坐殿前，单手托着下颌，嘴角轻轻勾起，扯出找抽的笑。姑变卦了，姑似乎掉进情网了呀！我怒极把发髻那2朵大红花掷向他面门。你个禽兽！他抬手拽住，凑近鼻头嗅了嗅，半眯双眸。正妃娘娘发火模样都这般醉，我恼得险些原地归西，原委得从3天前讲起。彼时我正于府院里耍枪，老爹的副官火急火燎奔来。姑娘，大内来使了，传旨叫您参与选妃。选妃？选哪门妃？当朝太子选妻。我懵了一下，随后捧腹狂笑。萧景要纳妃，他那副衰样，谁稀罕？副官抹着汗，因此大内才指明要您去吗？此话怎讲？副官吞吞吐吐，终究还是开口。传闻是名额缺，拉您去填坑。副官补充，只是太子殿下保证，他将头一个淘汰您的名额。我狠狠压成，这混账玩意纯粹蓄意要折辱我。咱跟萧景乃发小之交，自幼掐架，咱俩的首回合交锋在于抓周那日。老爹宴请文武百官，连帝后2人都来赏光。老爹满心期盼的道：丫头，摸个大宝贝儿啊！结果我死死的瞄准了正趴毯子边缘穿着开裆裤的萧景，我笑开了花。他爆发出这辈子最凄惨的一道哭喊，老爹的脸黑如那焦炭。撒手！谢桑宁，你快点撒手！我捏得更死了，萧景嚎得更响亮了，皇后娘娘乐得直不起腰。谢统帅，桑宁满床好物都不捡，恰好挑中咱家景儿，这莫不是上次的姻缘？陛下即刻赏了一对金锁，各持其一，表面做着天作之合。亲娘产我时雪崩早逝，老爹单身汉艰难赚我长大。他一介粗人，时常出兵征战。打那往后，我便寄养在皇后娘娘身边，与几名公主皇子共寝同时。与我岁数相近的殿下正是萧齐与萧景。2殿下萧齐儒雅守礼，温文尔雅；4殿下萧景顽皮嘴毒无耻阴损。这里隐去1万字唾沫。6岁那载，我于御花园玩秋千，萧景经过，插了嘴：谢桑宁，你飞那么高，如泼猴！我立马就怒了，跃下秋千便揍他。才是好！我撵不上他，反跌了个嘴土泥。他非但不拉我，反蹲下捏我脸。哟，谢桑宁，你哭得可真丑！我嚎得更来劲了。瞅见皇后娘娘操着鸡毛掸子正赶过来，她吓得6神无主，猛地扯出一条嫩黄油蛇挂我手脖子上。别嚎了，我的活宝接你耍！我惊得当场飙出了海豚音。幸得2殿下萧齐迅速现身，呈上手绢。桑宁，你脸花了。此事后，皇后娘娘逢我便赔罪。桑宁啊，萧景她纯属嘴贱，你莫与她一般计较。孩子闺中便是好闺蜜，可萧景好歹是殿下，老爹讲不能朝死里干。我琢磨许久，那我得只蝈蝈赔给他吧。后来我于后院里翻了半天，总算捕到一只又壮又肥的。殿下，那日我不当踹你入水，此乃我捕的蝈蝈，你瞧，又胖又壮，还生2根长长胡须。萧景刚拿走，嗤了一声，过后竟气恼地寻上门。谢桑宁，你赔我的蝈蝈怎么不吱声？我回，绝对是你太招嫌，他压根儿不搭理你。直至一回，圣上抽查萧景课业，一只硕大的小强自竹简中跃出来，死死地贴到了圣上脸皮。陛下哀的一嗓，缩去皇后身侧。自己救驾！皇后娘娘神色自若，拎起鞋拔子，小强当场暴毙。当日皇后娘娘攥着鞋拔子砸稳，小强砸萧景。萧景撞见我时，怒火比太液池的水还深，全靠萧齐柔声劝慰。四弟，桑宁年数小，纯粹搞错了，他亦是满腹好意。因而我又讨了一通训，我也并非存心的。我冥思苦想，决意弄点零嘴，找萧景负荆请罪。将军府侧有摊卤味毛豆，极其美味，大内难寻。我打算给萧景捎一袋进宫，我购了2大袋，自个造一袋，余下塞兜里。第2日一早就给他递了过去。殿下，我给您带了美味了。他掀开包纸，嚼了一粒毛豆，咋个有些酸？我琢磨到，兴许是新配方，萧景未加防备，全吞了。半盏茶后，萧景蹲于御花园花丛中，我听闻他在那头噗噗噗噗的动静，如除夕崩爆竹一般。谢桑宁，你竟坑我！
真没有存心的。我慌忙申辩，谢桑宁没有手指。他丧着脸向我呼救，只得满御花园替他揪树叶。最终，萧景青着脸，脉部全打颤了。我并非存心的嘛，我都替你薅树叶了，劲是又宽又绵的。我同他赔罪，他竟憋着脸冲我咆哮：“住口！”萧景14岁没被册立为太子，想混世魔王慢慢拔高，变作少年姿态。奈何咱两个依然从晨掐到黄昏。某一日，我与萧景闹乏了，瘫在床榻歇息。萧姐，你是想气疯本宫？你跟本宫讲真话，你是不是对桑宁胡来了？哪有？纯粹歇歇，他自个儿滚进来的。那日，老爹拽着我溜了，一边跑一边骂萧景想啃自家白菜。自那以后，我便极少入宫了。老爹讲我长成了，萧景亦封了储君，该避嫌。这么多载溜走了，这个萧景依然这般记仇，这般损。赐婚的诏书早就颁发了，3天后成亲，唯恐我逃了。老爹劝我，你从小便在皇后娘娘跟前长大，她视你如己出，绝无有婆媳争端。还有那萧景，尽管嘴毒，可他耐揍啊！话未落音，副官便急喉踏入。将军，今日金銮殿上有人参姑娘，参我傻了。有人参姑娘，参我傻了。是礼部周侍郎奏姑娘善妒。老爹一听怒了，拎着剑便杀去了。我丫头是满京城最温婉贤淑的，敢编我丫头的谣，老子剁了他！爹，你去收敛一下。我一面撵老爹，一面问副将，究竟啥个情况？副将向我复述一通，源于萧景仅挑了正事。早朝间，礼部侍郎周大人启奏，太子殿下已加冠，东宫竟仅留太子妃独守，着实有违祖法，求殿下广纳美妾，东房替皇家开枝散叶。满朝文武连连赞成。萧景孤静无波的听罢，仅回了一嘴不妥。周大人一怔，殿下，此乃祖训。萧景吁了口气，口吻哀愁。周侍郎，您是不明白姑的难啊。文武百官竖起双耳。姑这位准太子妃，萧景痛心疾首地讲，嚣张跋扈，如同母虎。姑倘若娶了偏房，他定要揍死姑。殿下，皇当之急，您可是储君。萧景又吁了口气，谁叫姑的泰山是镇国主帅，手攥30万雄兵，姑怎敢招惹他丫头啊？风声火速刮遍了京师的大街小巷，把4说书人赶夜赶出新话本。储君怕老婆，听罢铁拳全硬了，掏起剑便撵了过去。爹，分我一份！不请你这头白眼狼！官拽完进人拦那人，姑娘救足啊，满门！恰逢百官退朝，老爹抢先步冲上前，一把揪住周大人衣领。老顽固，光爱同我抬杠。周侍郎嘴都哆嗦打结了。莽夫！侧旁的萧景见势，害得拔腿跑。爹，揍了他便不许奏小婿啦！我跟上，猛地拧住他的耳朵。揍完他，揍你顺带的活。萧景全程惨叫：谢桑宁谋杀亲夫啦！你悠着，外头这多双眼瞅着。我猛抬手，刀墙上一溜脑袋瓜子，有骑墙头的禁军，有踮着脚的宫娥，外加一堆刚退朝会的吃瓜看客，我脑袋把他拽去墙角。你麻溜去寻圣上将亲退了。偏不退。太子殿下，不是讲好要我落榜吗？我拿腔拿调讥讽他，莫非是你打小就暗恋本姑娘吧？萧景脸皮多少绷不住，满口胡言，哪个稀罕你了？若非母后寻死灭活硬点你，不能挑你。再者，你爹手念30万雄兵，姑若拒婚，保不齐他谋反咋整？老爹才没……再讲了，选妃当日，你打扮的鹦鹉成精了一般，我最末一排还贼眉鼠眼，岂非是你强拉我来？姑险些没憋住喷笑。他嗤了一声，谁能瞧上你这般母夜叉？我白他一眼。二殿下中意呀！萧景发懵，你讲些什么？萧启讲，待我出局后，便求圣上赐姻缘呢。萧启，萧景的嗓门扭了3个弯。凭他一个装模作样的伪君子，二殿下为人温文尔雅，绝不是温润如玉。萧景听罢愈发怒，谢桑宁，你双眸是瞎的吗？他幼年时自己跌的跤，当着父皇面讲是我踹的，演的那个纯良啊！还有晓不晓得他8岁那载偷啃御膳房的烤鸭，栽赃大内的猫，那猫险些被打死。你瞎掰！我瞎掰？还有你陪我的那只小强，你觉得当真是小强越去父皇脸皮的？是萧齐，他趁我不留神将龙门掀开的，我亲眼目睹的。他面相儒雅，心肠极黑。萧景越讲越恼，就这般狡诈鼠辈，已经夸他棒。你当真以为他稀罕？他无非是馋你老爹30万虎符。我顿了一下，你方才不宜拿兵权扯皮。总之萧齐不是什么好东西，他就是好。棒你也成了姑的准太子妃了。神经！我怒而原路折返，前脚踏进府，后脚大内便如流水一般往宅院搬重礼，筐连一筐扛进来，玛瑙翡翠绫罗绸缎金银器皿塞了满满一庭院。皇后娘娘捎话，倒是赔我的青春补偿款。老爹立在檐下，听着满院子彩礼。爹，你好歹吱一声啊！老爹哑巴了半晌，这臭小子，宝贝着实没少砸。爹，罢了罢了，老爹摆摆手，明日便成亲了，你安分守己，莫生事端了。我刚欲斗嘴，婢女猛地从府外闯进来，指尖攥着一封信。姑娘，方才门客
地消的血。我接在手，撕开一瞧，乃萧齐的笔锋。白后破庭一呼，无声一泣，方入逃婚。我攥着信罚，掌心生汗。萧齐有法子。我昂首瞅了瞅老爹，又瞅了瞅满庭院的彩礼，脑袋里搅成一锅粥。小桃，我出门一遭，千万瞒着爹。姑娘，您上哪儿？去会二皇子。萧齐于将军府后有处老宅，我轻车熟路寻过去。他来的叫我更早。一袭月白色长袍伫立凉亭中，儒雅的如同从卷轴踏出来的人。苍宁，你到了。他转过去，面带暖笑。萧齐，你将有妙招助我退妻。谢谢。他替我斟了杯酒，又将几盘茶点挪过来。此乃你最贪杯的桃花酒，我专程托人由江南捎回来，外加你最馋的桂花糕。同萧景赌了一天气，饭都未吃吧？不讲作罢，一讲我肚皮便咕咕叫。可不是嘛，萧景那头白眼狼就是存心的。我抄起桂花糕朝嘴里填，又猛灌2口桃花酒。萧齐，你究竟怀揣啥妙招？他并未马上接茬，只盯着我看，眼波如水。桑宁，你果真愿嫁与萧景吗？我怔了一瞬，你不愿。他待我接了话，声线温柔。你自幼便厌烦的，是不是？你中意的人是我。他猛然攥紧我的手，对不对？我骇了一惊，欲缩回来，他竟捏得死死了。萧齐一贯手里从无有过这般越轨行径。桑宁，吾有妙招，叫不驾驭他。他直起身板，踱到我身畔，猛然舒展双臂，把我圈入怀中。只要你做我女人，准正妃出阁诗词，这门姻缘顺利告吹了。我如受雷劈，满脸惊愕地凝望他。萧齐，你怎可以生出这般下作的算计？不怪我，萧景骂你是伪君子。我欲推开他，却惊觉周身使不出劲。萧齐端详我，冷嗤一嗓：“你当真萧景稀罕？他不过是盯上了你爹的虎符，来日好替他夺江山吧。”那你呢？我死咬牙，嗓音已然止不住抖。萧齐，你信誓旦旦到中意于我，是中意我，亦或中意我爹的兵权？萧齐笑得缱绻且虚假，瘦长的骨节轻轻划过我的面颊。我理当是中意你啊，桑宁，你本该即是我的枕边人。可萧景乃中宫正处，而我的生母仅是个无名分的女官。这些载我隐忍伏低作小，发愤图强，可父皇依旧不愿多瞥我一下。我想缩，躯壳却不受指派了，全身发棉滚烫。萧齐，你暗中下毒！发棉滚烫。萧齐，你暗中下毒！莫慌，桑宁。他浅浅地笑了一嘴。你爹乃镇国统帅，不会向父皇讨赐婚。谢同两扶我登上帝座，你依旧是皇后，皆大欢喜。你休想！我已然立不住了，面前的萧齐由一人化作了双影。门被一脚踢烂，萧景拎着剑冲入内，一脚蹬中萧齐心窝子，萧齐倒飞而出，咣的一下砸于石壁，而我丧失倚靠，咚的一下磕地，硬邦邦的跌向了泥砖，痛得我龇牙咧嘴。萧景，目前连池鱼行吗？萧景见状，赶忙捞起我，一剑抵着萧齐，满脸戾气，又道貌又安然，终会在你中温润如玉。你自个儿一身好功夫，我浑身难耐，双耳还得听他诵经，燥得要命，记不清啥个时辰，药劲儿散的，我全靠一阵鬼哭神嚎震醒的。似是萧景在惨嚎，我强撑腰板坐起身，满骨子酸胀。侍女捧着铜盆入内，双目放光。姑娘，您终于苏醒，外头起啥火？我追问。陛下同娘娘正小太子殿下，啥缘由？您忘了，昨夜您遭二殿下算计，为了要太子殿下为护住您的清誉，今儿一早跑去圣上娘娘跟前认罚，称自个儿对您情不自禁。这个萧景要紧关头还蛮像个汉子。圣上同娘娘混合双打的痛骂传来，锤死你个憋毒玩意儿，锤死你个色胆包天！最末一天你便熬不住是吧？我披挂长衫，跌跌撞撞奔去门槛，便瞅见老爹抄着鸡毛掸子，正欲掺和群殴。萧景，你这鳖孙子，自幼你便馋我丫头身子，老子今日……萧景告饶，别摸踹脸行不？到后还得拜堂呢。圣上娘娘，老爹单老木鸡。哎，忘却今儿是完婚的好日子，皮肉暂缓，先将堂拜完。后来我同萧景受人压着套好喜服，磕了双亲，洞房花烛顺理成章。萧景喜滋滋，死不要脸的挤进我红盖底偷瞄。夫人，我一把就掉红布，砸向他面皮。我霸床！萧景惨叫。姑不，姑才受了刑。总之我不睡砖地。你不睡，姑也不睡。我气哼哼的平躺，萧景朝我这头凑了凑，两口子谁也未肯退让，最终肩并肩卧，颈背紧于一床，咱俩各扯一脚，中央呼呼钻风。你能不能朝那头挪点儿？你干嘛不滚远点？我快摔下榻了！摔下去绝佳，地砖痛快。咱们如同幼年那般，于榻上干起仗来，你蹬我一腿，我挠你一爪，靠枕飞上飞下，褥子团成一坨。末了小两口皆累瘫，呼哧带喘的朝天瘫着，谁都没吭声。门外的女婢们交头接耳，殿下和准正妃情分真好，自然两小无猜呢，谁说不是？萧景完婚的第3日，圣上宣他进殿，老爷子朝宝座上一瘫，波澜不惊的丢了一句：寡人做够天子了。萧景发懵，父皇，您此话怎讲？言下之意，朕决意退归2线了。打明日起，这
江山便由你扛了。朕与你母后准备周游天下了。萧景原地便飙出眼泪。父皇，儿臣完婚3日，蜜月尚未度完。正当壮年，光指望歇息怎成？20载恰逢闯的年纪。别介，父皇，您不该如此。儿臣为积淀好，儿臣。朕早年登基的档口同样未备好。陛下拍了拍他的肩，悠着点儿，死不掉。萧景怒目切齿，新君掌权，头等要务便是外派众兄弟寻旧力。众王爷须奔赴领土，五指严禁归京。萧齐被发配至崖州，南海之崖，蛮荒之所。讲穿了，形同充军。同日，太上皇昭示了一道圣旨：二殿下萧齐，乃皇后娘娘数载前恩养之民灵，绝非皇家骨血，念荣亲王一脉绝后。特命萧齐祭祀于荣亲王门庭，承接其王爵，算是绝了他谋逆之念。启程前，我面见了萧齐，他瞅着我，眸底尽是不忿。他乃天子，你爹乃镇国统帅，手攥30万虎符。狡兔死，走狗扑。桑宁，这番古训你理当懂。他对你的宠，无非是仰赖你谢氏的帮衬，待他坐稳龙椅，他必纳妃，必用3宫6院。到那日，你算什么？一个泼妇的头衔，能保你几载？风雨耳畔刮过，生寒。我抽出剑，横于他脖颈，饶你狗命，乃太上皇宽厚。我一字一板的讲，顺我的意，当斩草除根。萧齐的面皮白了。萧齐，你当我还如从前那般好蒙吗？7天后，飘来齐王暴毙官道的风声。我从5岁起追随太傅宋书，权谋算计，育人之道，烂熟于心，怀异心者必杀之。萧齐一旦谋反，头一个刀刃相接的即是我爹。胜者为王，他灭了才叫人太平。萧景掌权后的头一回上朝，便有不识趣的蹦了出来。万岁！深宫仅留皇后独霸，委实有违规矩，臣求陛下广揽美人。萧景叹了口气：爱卿，朕不敢啊！朕前天无非是多筹了端茶的婢女一谋，回寝便跪了整宿的搓衣板。那老臣脸都青了。万岁，您乃是真龙。真龙又咋了？萧景满脸凄苦。真龙亦是赘婿。那朝臣起了奇耻，还欲掰扯啥？萧景火速截断他。罢了，挑关键讲。朕赶时间，稍后国母见不着朕，便要寻死觅活的，缠人的紧，朕需立马折返。满庭臣子，后面的还带谁？萧景瞥了一圈，撑死半盏茶的空档。陈侍郎，你已然逼4句了，仅剩2行的量。陈大人，掌灯之前，朕倘若赶不回，便要打地铺。萧景哀叹：诸位心疼朕，重不重？退朝后，传言刮遍了京城，把4说书人赶晚修书，主君郡内录直接进阶为天子郡内录。我恼得半死。这个萧景若不收拾他，就要上天摘星。隔天后，南疆的义旗递进了带路荔枝。萧景瞅了一眼全上皇后，我一呆，赐我？朕绝非是怜惜你，他撇开脑袋，不过瞧你没眼界，未吃过这上等果子，哄你出门丢朕的脸。我奈何荔枝当真甜美，我一鼓作气造半筐，冒火了。之后没法子抓他降了火。再往后入夏了，布料穿得愈发精简，穿好也愈发的紧凑。休要以为我中意你，不过是图你便宜好用，无需花费银钱罢了。真巧，朕也不稀罕，不过是馋你爹那30万符。没2月，我怀了龙种。萧景知晓后，补品灵药流水一般朝我殿内砸。朕绝非是怜惜你，朕是挂念朕的骨肉。你倘若敢将太子饿着，朕同你没完。我懒得踩他。怀胎10月，胖小子降世了。1载后我又怀了，金帆乃龙凤胎，一子一女，皇权安稳，国泰民安，五谷丰登。老爹一游边关撤了回来，他自觉递了虎符，倒拼了大半生命，该回府逗外孙了。金銮殿又逢人耐不住。万岁！谢老统帅早撤出兵权，您无需再忌惮国母，恳求万岁选妃充盈后宫。满朝文武全死机了。萧景怒极，把折子摔他面门。朕同爱妻都有3个娃了，你这老匹夫便见不得朕过安生日子，对不对？周侍郎害得向后缩了一截。万岁！你就这般嗜好讨小老婆？萧景冷吃一嘴。成，朕恩准你。朕恩准你。随后，萧景赐了他废殿里扒出的10个老妖。看戏的朝臣喋喋不休。周侍郎着实瞎了眼，圣上倘若同娘娘失和，能3载暴杀。萧景做了天子之后，似乎愈发的厌恶早朝，每日临朝宛如奔丧一般。有一阵我盘问，你咋个如快咽气一般？他瘫在御桌前，半死不活的讲：朕不过20出头，便想做太上皇了。你爹那会儿亦是这般想的，故而朕当下心疼他了。我领着兔崽子赴马场狩猎的光景，他在南书房阅奏折。我同闺蜜们于宫外品茗赏曲的时分，他在大殿上听一帮老骨头瞎扯淡。我疯得正欢快，一名婢女急吼吼奔上前：主子，万岁到您已撇下他半个时辰了，该回朝了。我翻了个白眼，顶好的兴致就这般被败了。只将我挂了。婢女一怔：主子，去传宫娥唯有溜了。我接着品茗，尚不足半盏茶空档，又一名宫女跑来了，面无人色。恩准你。随后，萧景赐了他废殿
店里扒出的10个老妖，看戏的朝臣喋喋不休。周侍郎着实瞎了眼，圣上倘若同娘娘失和，能3载暴撒。萧景做了天子之后，似乎愈发的厌恶早朝，每日临朝宛如奔丧一般。有一阵我盘问，你咋个如快咽气一般？他瘫在玉桌前，半死不活的讲：朕不过20出头，便想做太上皇了。你爹那会儿亦是这般想的。故而朕当下心疼他了。我领着兔崽子赴马场狩猎的光景，他在南书房阅奏折，我同闺蜜们于宫外品茗赏曲的时分，他在大殿上听一帮老骨头瞎扯淡，我疯得正欢快。一名婢女急吼吼奔上前：主子，万岁到您已撇下他半个时辰了，该回朝了。萧景，你发痴呢？他抬起脸盯住我，呆了一瞬，猛地扑上前将我搂实。谢桑宁，你没死透！我当你好傻呢？他将脸埋进我的颈窝，闷闷的讲：我心血的哭丧，凑合吧。齐猫娘，满屋的太监宫娥全在别暗笑。得了，修好了，闭嘴吧。